过年折一架会扇动翅膀的蝴蝶纸飞机，惊呆全村小朋友。A4 纸长边左右对折，两边向中间对折，2点连线向外翻折，左右向中间折，翻面底角对折到顶边中点，这个角对折到这个点，沿这个缝隙向下翻折，翻面再向下翻折，对折后开印。中间起升降舵，完成。